小朋友们早上好呀！今天又好晚起床，哎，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了！视频一开头就露个起床脸，太丑了。去大连玩4天，对我来说，就是有姐们的地方，玩哪儿都行。她哪怕跑到北极，我也陪她。我总能相信她在北极能给我找到饭吃，而且还是好吃的饭。有一个对吃饭非常有执念的 J 人姐妹啊，只在吃饭上 J 的这个姐妹，就是有这么安心，去哪儿玩都行，吃得好就行。呵呵，然后穿这一身一条瑜伽裤，配一个紧身一点的小衬衫，挺好看的哈，帅帅的，不错不错，就有点热。看看搞点什么吃吃？昨天打包的蛋糕、小面包。昨天打包回来的玉米面包，结果酸了，好烦呀！这玩意没保质期。桃子吃。说洗个桃子，结果打开了冰箱，发现里面全是玉米，还有燕窝什么的，再不吃就要来不及了，明天就要走啦。就是说赶紧吃，吃完了赶紧洗掉，然后把剩菜干掉。前2天做的茭白炒肉，其实还蛮好吃的，贼入味，好香。有没有小朋友像我一样喜欢吃剩菜？我感觉剩菜超级入味，还有个虫草菇汤。涂个隔离。真的不会化妆，应该没有人信吧？因为我每次都要说了我自己没化妆，别人才说我你没化妆。最近我妈在筹我这个相亲呢。说实话，如果真的说一定要在事业和男人中间2选1的话，我可能会选事业哦，因为孩子随时都可以有，只要我还健康。打扮好了就出发吧。哎呀，这个雨怎么越下越大了？今天冒着雨啊，一时兴起说要跟姐妹出去吃饭，因为她正好在跳舞，在一个商场里。然后我先逛会儿街，接到姐妹儿。香茅味的冰激凌吃不太来哎，上了个锅底，来吃四面太辣，夏天真的很适合吃冬阴功锅哎，好香，好喜欢这个虾很活，还有竹笋虾滑超爱吃，感觉冬阴功跟泡面特别搭，还有个牛板腱，然后虾饼，根本不需要蘸料，这汤好鲜好鲜，好鲜好鲜。竹笋虾滑，最近超爱喝乳酸菌冰茶，然后边上再逛一逛，去个健身房，然后或许可以学习一会儿。直接先去健身房吧，做会儿有氧，最近不做无氧。做一会儿有氧吧。主要是说比较虚哈，养一养先，3伏天嘛，出出汗就可以了哈。稍微的跑半个小时椭圆机好了，出点汗吧。回家啦，有一点点下雨。有点晚了，就不去茶室了吧，直接回家洗个澡，收拾一下，洗个头，明天要出发去旅游呀，4点半就要起，还要理个包。眼睛进水了。睡前涂个粉，然后再涂个精华，差不多就可以睡觉啦，休息一下下，早点睡。好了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大家晚安吧。